愿自在菩萨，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我阮解空，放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，亦何如是舍利子，是主康雄，不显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见不见，是故空中无事，无受想为行识。如干你披邪心意，无邪邪向未求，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边，也无明尽，乃至无脑数，也无脑数尽，无可知别得，无地也无地，亦无所地高。菩提萨埵，一般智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。愿你颠倒妄想，求见涅槃，三世主，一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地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高地般若波罗蜜多，是大成就，是大变就，是无上就，是无点点就，不连度一切苦。不虚，故说般若波罗蜜多智，这说只我解地起地，波罗揭地，波罗僧揭地，菩提萨。